结果我发现，虽然身体累到不行，但心却是满的。我想到一部老电影《让爱传出去》，故事里老师出了一道作业，想一个改变世界的方法，然后去实行。主角选择帮3个人，再让那3个人各自去帮助另外3个人，爱与善意就这样一层层扩散出来。以前看觉得只是个电影情节，不过这个情节正发生在现实的台湾。新闻、自媒体让大家看到光复真实的灾情，接着让一批又一批的志工、产子超人接力赶来，这不就正是让爱传出去的真实版本吗？我们都会以为小小的善举没有什么，但其实每一个行动都有力量。就像这阵子新闻报的高中生，在公车上默默地用脚挡住老先生的轮椅，他也没有要称赞，也不是摆拍，他只是一个单纯的善意。我想善良是一种选择，而选择本身就是一种善良。